把这个高压油泵拆出来，如果发现这个弹簧上面是干的，说明这一个高压油泵已经漏油了。你们看这一个高压油泵弹簧是干巴巴的，说明这个高压油泵已经损坏漏汽油了。兄弟们，今天我给你们展示一下一台车可以没力到什么程度。来了，我们照这里。现在我们把这个油门踏板踩到底啊，哎，踩到底，你们看屏幕，看到没有？走不走？半天都不走，别说推背杆了啊，感觉要我自己去推着它走还差不多。而且你们看，我一踩刹车，发动机自动熄火了。自动挡的车为什么会熄火啊，兄弟们？在修车的时候，我们肯定要拿这个电脑来读一下这个发动机的故障码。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故障码报的是哪一些。第一个是报的空源比闭环控制的一个自学习故障，然后第三个、第四个全部报的是失火的故障。然后底下还有一个空源比闭环故障。那么我们看到这种失火的故障以后，肯定以为是发动机的某一个缸高压包或者活化塞损坏了。那么你们看这一台发动机的这个高压包已经换了3个，也就说明它报的这些失火的缸它已经全部换了一片了。首先强调一点啊，这个高压包不是我换的，你们看这个灰的有这么厚了，而且我问了车主，活化塞也换了一片。那么导致这一台车发动机加油门没力熄火的原因，并不是高压包和活化塞导致的。那么是什么问题导致的？其实啊，重点在第一个故障码。你们看，它报的是空源比闭环控制自学习值超下限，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我们的发动机根本就没有办法去调节它的一个空源比了，它的空源比已经超出了它的一个调节值。那么是什么原因会导致发动机的空源比调节值超出上限呢？只有几种可能性，要不就是我们发动机的进气歧管漏气了，但是这一台车你们看启动以后怠速非常的稳定，没有任何抖动，很稳。那么第二个原因是什么呢？就是混合气太浓了。什么意思呢？就是发动机在喷油的时候它喷的量太多了，导致这种情况的原因就很多了。就比如我们的油嘴和油泵漏油，或者氧传感器、进气压力传感器这些出现了问题，导致了它喷油的时间过长，都会导致混合气过浓。但是这一台车我们已经检查了，进气压力传感器、氧传感器都没有问题，包括这个喷油嘴，我们也拿内窥镜看了，它不漏油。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了这一台车的空源比没有办法进入闭环？我怀疑啊，只是我怀疑，应该是高压油泵漏油了。这个高压油泵漏油怎么检查呢？兄弟们啊，把这个盖子打开，来，不要看这里啊，我们直接来闻一下它喷出来的这些气体。看有没有汽油味，这一台车不用看了，兄弟们，汽油味很重。我们再来把这个机油尺拔出来检查一下这个发动机的机油，看它有没有变多。这个汽油漏到了我们发动机里面去以后，它肯定会与这个机油混合到一起，时间长了以后，这个机油的量都会变多的。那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看见没有，兄弟们，这个就不用说了吧，这个油都多了很多了。这个高压油泵有没有问题？我们拆下来一看就知道，兄弟们啊。这个问题已经找到了，看到没有？这个弹簧是干的，干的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这个汽油从这里喷出来的时候，它把这些润滑油全部洗干净了，所以拆出来的时候就有这么干。这种情况基本上我们只要换一个高压油泵就可以解决问题了啊。像这种车，我们把这个高压油泵拆了以后，一定要把这个高压油泵的这一个顶筒要把它拿出来看一下。这个车的顶筒是最容易坏的啊，但是这个车的还好，还没有坏。如果这个顶筒前端的这一个轴承磨掉了，那么意味着我们发动机的凸轮轴也就报废了。上一期我们拍过的啊，这种发动机它里面是非常脏的，而且这个凸轮轴这一个带动高压油泵运行的那一个凸轮极容易被这一个顶筒磨坏。只要这个顶筒磨坏了，也就证明这个凸轮轴也就磨坏了。这个新的高压油泵现在我们已经装好了，我们去试车看一下，看有没有力。换了这个汽油泵以后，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提速的速度有多快。你们看，稍微给点油就40-50码了。现在这个提速的感觉比之前要好太多了啊！这个高压汽油泵为什么会漏油？现在我们就把它切开、分解开，给你们看一下。这一边其实就是一个弹簧，然后这里面有一个柱塞，然后这一边其实就是一个油封。
那么这个油泵的原理其实很简单，当我们把这个注塞压进去的时候，它会把这一个管道里面的那些汽油加压成那些高压的汽油。其实这个压下去的那一个动作就是我们凸轮轴顶进去的。那么这个凸轮轴把这个注塞顶进去以后，那么它转过去了以后，那个凸点就绕到另外一边了。那么这时候这个弹簧会把这个注塞又把它弹回来，弹回来的时候其实就是来抽那些汽油。那么当这个凸轮再次去压缩它的时候，又把这一管里面的那些汽油加压成高压汽油了。所以我们的发动机只要运转，那么这个注塞它会往复这样的去压缩那些高压的汽油。所以这里面其实相当于是一个铁质的金属的一个注射机，就是通过活塞上下压缩的时候，来把那里面的那些汽油加压成高压的一个汽油的。那么为什么这个汽油泵会漏油？那么你们看这个位置它有一个这样的油封。这个油封它是与这个活塞杆连接在一起的，由于这个活塞杆它一头连接的是我们的凸轮轴，所以这一端它是没有汽油的，而这一端有很多的汽油。那么这个汽油如果没有一个位置来密封住的话，它肯定会从这一个位置漏出来。所以在我们设计这个油泵的时候，它会在这一个洞里面，你们看它会设计3道油封。这个油封是橡胶制品的，那么把这个杆子伸进去以后，如果这个橡胶制品的油封没有坏，那么它往复在动的时候，这个位置它只能动，它是不会漏汽油的。那么随着我们车子使用的公里数越来越大，那么这个油封它会慢慢的老化。所以你们看呢，这里面已经老化了。当这个老化的油封来配合这个活塞杆的时候，那么它就密封不住，所以呢，这个汽油就会从这一边通过这个油封从这一边漏出来。而且在动的时候，它漏的量会非常大。但是你们看这个油泵，它没有任何一颗螺丝，而且前端的弹簧都是用这种压铸的工艺来把它焊接上的。所以像这种油泵损坏以后，我们是没有办法单独的去更换这个油封的，只能更换油泵总成来解决。但是有一部分车型，这个油泵可以拆，可以单独的来换这个油封。